昨天阳转阴，用抗原检测的时候发现一道杠了。但是我发现什么呢？阳转阴之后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依然在咳嗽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睡到凌晨2-3点吧，就不知道怎么着就开始咳嗽，然后就一直咳，把自己咳醒了。咳醒来之后，嗓子里面感觉有点啥东西，又喝了一点水，重新躺下。今天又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看书的时候嗓子又特别的痒，那种痒不是之前那种痒，而且感觉里边是有一个东西似的，然后不断咳。我不知道为啥，我已经从阳转成阴了，身体没有其他不适症状，就这2天还在咳嗽，好奇怪啊！为什么？有没有跟我一样症状的？其实从始至终，从12月14号嗓子开始干和痒，第3天的时候发烧，烧了1晚上，第4天的时候其实症状不是特别明显了吧，但是鼻涕多了，感觉鼻子要打喷嚏，鼻涕变多了。第8天的时候用抗原检测，也就是昨天检测的时候发现阳转成阴了，但是我还偶尔会咳嗽，就这样咳，感觉嗓子里有个东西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也许过2天就好了。其实这个感冒啊，加引号的感冒，朋友们，如果你阳了的话，发烧一定要注意一下。我们学过化学就知道，或者是学过生物就知道，体内有一个酶受到什么影响？受到温度的影响。如果你温度过高的话，真不行，它有一个最适合的温度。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注意身体，不要死扛。拜拜。